爷爷，我要去城里打工了，你照顾好自己。好。嗯。袋子破了，给我一下。门前老树长新芽，院里枯木又开花，半生存了好多花，藏进了满头白发。记忆中的小脚丫，肉嘟嘟的小嘴巴，一生把爱交给他，只为那一声爸妈。时间都去哪儿了？还没好好感受年轻。爷爷，行李箱做出来，大家会点赞关注吗？可能是有吧。满脑子都是孩子哭了笑了，时间都去哪儿了？箱子做好了，给你。哇，做得太好了，